Corona, seit einem Jahr hat uns das Virus fest im Griff. Woher das Virus kommt, das war bisher nicht ganz klar. Von Fledermäusen sagt die WHO. Jetzt hat ein Hamburger Professor hunderte Hinweise zusammengetragen und er ist sich sicher, das Virus stammt aus einem Labor in Wuhan. Es wurde also künstlich erzeugt. Professor Roland Wiesendanger erklärt uns hier gleich live in dieser Sendung seine schwerwiegenden Indizien. Es ist der nächste große Schlag gegen die Clankriminalität. Zugriff hier in der Hauptstadt heute Morgen gegen den Remo-Clan. Es geht um schweren Drogenhandel. Und wie sind die Fahnder den Clanmitgliedern auf die Schliche gekommen? Durch das sogenannte WhatsApp der Unterwelt, EncroChat. Was genau das ist und alle Details zur Razzia gleich hier bei uns. Und damit herzlich willkommen zu den Bild Live News am Abend. Corona kam doch aus einem Labor in Wuhan. Zu diesem Schluss kommt jetzt der Hamburger Professor Roland Wiesendanger. Er hat dafür hunderte Hinweise zusammengetragen und analysiert. Ein Laborunfall könnte also der Ursprung für die weltweite Pandemie sein. Wir sprechen jetzt mit Professor Roland Wiesendanger. Er ist uns jetzt zugeschaltet. Herzlichen guten Abend. Ja, welche Hinweise haben Sie zusammengetragen und analysiert, dass Sie jetzt zu diesem Schluss kommen? Ja, zum einen haben diese Coronaviren, die derzeitige Pandemie auslösen, spezielle Eigenschaften. Sie können besonders leicht an menschliche Zellen andocken und dann in diese eindringen, sodass eben eine sehr leichte Übertragung von Mensch zu Mensch zustande kommen kann. Und das ist tatsächlich eine Eigenschaft, die bisherige Coronaviren so eben nicht hatten. Das heißt, Coronaviren haben ja bereits schon frühere Pandemien oder Epidemien ausgelöst, wie SARS und MERS. Aber in keinem der Fälle ist es zu einer weltweiten Pandemie gekommen. Das sind tatsächlich neue Eigenschaften, die wir so bislang bei Coronaviren nicht gekannt haben. Und das Interessante ist nun, dass es eben wissenschaftliche Veröffentlichungen gab in der Fachliteratur, wo eben beschrieben ist, wie eine Forschergruppe des Wuhan-Instituts für Virologie genau solche Experimente durchgeführt haben, um Coronaviren für Menschen ansteckender, gefährlicher und leider, wie wir sehen müssen, auch tödlicher zu machen. Diese sogenannte Gain-of-Function-Forschung steht bereits seit 10 Jahren in der Kritik auf internationaler Ebene von Seiten sehr vieler Wissenschaftler, aber auch der Politiker. Es hat ein Verbot solcher Forschung gegeben zu Zeiten der Barack-Obama-Regierung in den USA zwischen 2014 und 2017. Es ist thematisiert worden vom Deutschen Bundestag und dem Deutschen Ethikrat bereits 2014. Aber offensichtlich hat sich niemand mehr daran erinnert, dass tatsächlich viele Wissenschaftler vor so einer weltweiten Pandemie aufgrund dieser hochrisikoreichen Forschung mit Viren zustande kommt, die eben nicht mehr dann kontrollierbar sind, insbesondere weil bekannt ist, dass immer wieder Laborunfälle passieren. Und man muss in dem Zusammenhang vor allen Dingen betonen, dass Wissenschaftler bereits 2012 die Gefahr einer weltweiten Pandemie in den kommenden 10 Jahren, das heißt bis 2022, zu 80% abgeschätzt haben auf Basis dieser gefährlichen Gain-of-Function-Forschung. Und wir müssen unbedingt verhindern, dass es zu weiteren Pandemien in der Zukunft kommt. Das heißt, jeder Wissenschaftler ist eigentlich aufgefordert, sein Wissen und seine Möglichkeiten beizutragen, dass dieses Thema jetzt wirklich von allen Seiten ernst genommen wird und letzten Endes auch ein öffentlicher Druck zustande kommt. Es besteht eine totale Diskrepanz zwischen der öffentlichen Reaktion und auch der politischen Reaktion nach dem Ereignis in Fukushima. Das war ein schreckliches Unglück, aber es war letzten Endes eine lokale Folge letzten Endes dieses Tsunamis damals. Aber was wir derzeit erleben, ist eine weltweite Pandemie, die aufzeigt, welches Gefahrenpotenzial mit biologischen Erregern letzten Endes zustande kommen kann.
Bisher gab es ja immer die These, der Ursprung kam von Fledermäusen. Warum halten Sie das für unwahrscheinlich? Ja, das ist ja nicht falsch. Also diese Erreger kommen natürlich ursprünglich von Fledermäusen. Das ist ja gar nicht falsch und das steht auch nicht im Widerspruch zu dem, was Mitglieder der WHO-Untersuchungskommission gesagt haben. Nur ist es eben so, dass gerade an diesem Wuhan-Institut eben die weltweit größte Sammlung von diesen Fledermausviren existierten. Und die stammen aus sehr weit entfernten Höhlen, etwa 2000 Kilometer entfernt in südchinesischen Provinzen. Und es ist extrem unwahrscheinlich, dass sich so eine Fledermaus letzten Endes auf so einen Weg begeben hat von 2000 Kilometern und dann just in einer 10-Millionen-Metropole wie Wuhan direkt in der Nähe eines solchen Instituts eine weltweite Pandemie ausgelöst hat. Die Wahrscheinlichkeit dafür ist verschwindend gering. Und dazu ist zu sagen, dass auf der Basis der Indizien, die ich in meiner Studie zusammengetragen habe, auch unabhängig amerikanische Kollegen auch mit zusätzlichen Indizien die Wahrscheinlichkeiten abgeschätzt haben für einen Laborunfall und für eine natürliche Übertragung über ein Zwischenwirtstier als eine Zoonose. Und das Ergebnis dieser wissenschaftlichen Analyse, einer wissenschaftlichen Abschätzung der Wahrscheinlichkeiten war, dass es eben zu 99,8% ein Laborunfall war und nur zu 0,2% Wahrscheinlichkeit eine Zoonose, das heißt eine natürliche Übertragung von Coronaviren von Fledermäusen auf den Menschen. In Ihren Augen wurden denn Beweise oder zumindest Hinweise unterdrückt, die belegen würden, dass Corona tatsächlich im Labor entstanden ist? Nun, strikte Beweise gibt es bis heute nicht. Das würde ja bedeuten für die Laborunfallhypothese, dass man letzten Endes eine Mitarbeiterin oder einen Mitarbeiter des Wuhan-Instituts dazu bringen könnte, eine entsprechende Zeugenaussage zu machen. Im umgekehrten Fall einer Zoonose müsste eindeutig ein Zwischenwirtstier, ähnlich wie früher bei SARS und MERS, identifiziert werden und auch der Übertragungsweg eben eindeutig identifiziert werden von Fledermäusen über dieses Zwischenwirtstier zum Menschen. Beide strikten Beweise sind bislang ausstehend. Tatsache ist aber, dass eben die Zahl und eben auch die Qualität der Indizien derzeit ganz, ganz klar eben für einen Laborunfall sprechen. Und es ist extrem wichtig, dass das eben auch auf breiter Ebene wahrgenommen wird, weil auch für die politischen Entscheidungsträger ist es extrem wichtig, nun zu wissen, war es nun ein Laborunfall oder war es eine natürliche Zoonose, weil die Konsequenzen und letzten Endes auch die Entscheidungen, die getroffen werden müssten, wären ja in beiden Fällen vollkommen verschieden. Eine letzte Frage. Sie sind eigentlich Nanowissenschaftler. Warum haben Sie sich jetzt mit dem Coronavirus und vor allem mit der Art, wie es ausgebrochen ist, beschäftigt? Ich habe mich damit bereits zu Beginn des Jahres 2020, also des letzten Jahres, beschäftigt. Ich bin Wissenschaftler geworden, weil ich extrem neugierig bin und die Dinge letzten Endes ergründen möchte, die Vorgänge in der Natur. Und es gibt natürlich seit über einem Jahr nichts Wichtigeres als die Frage des Ursprungs dieser Pandemie. Wir können uns natürlich derzeit unterhalten, welche Lockerungsmaßnahmen 3 Wochen früher oder später jetzt eingeleitet werden soll. Das ist aber nicht existenziell entscheidend. Existenziell entscheidend für die Zukunft unserer Kinder oder Kindeskinder ist aber nun, ob sich solche Pandemien in regelmäßigen Abständen wiederholen, weil die Gefahr eben nicht gebannt ist, sondern es gibt diese Art hochrisikoreicher Forschung nach wie vor. Und man kann letzten Endes immer noch den Standpunkt vertreten, dass es eine Zoonose war. Tatsache ist aber, dass diese hochrisikoreiche Gain-of-Function-Forschung überhaupt nichts dazu beigetragen hat, besser vorbereitet zu sein auf diese weltweite Pandemie, die nun mal Realität geworden ist. Das heißt, wir müssen darauf hinwirken, dass diese Art von Forschung weltweit gebannt wird, so wie es die amerikanische Regierung bereits in den Jahren 2014 bis 2017. 具体看看啊, 首先这个蓬佩奥啊, 是怎么说的? 接着福克斯的采访, 因为这个绝对的啊, 这个WHO的报告 正式拉开了这个病毒溯源的这个大话题啊, 所以很多人说, 这个冷清了十几天啊, 幺幺零之后没热点了, 绝对开始了全世界啊。首先啊, 这个
咱们安迪啊，把它做成字幕，他说彭妙先生依旧坚持病毒来源于实验室，退出 WHO 也是因为它是一个腐朽的被政治左右的组织。期待 WHO 在武汉的报告和分析，但知道 WHO 在武汉根本没有访问权限。WHO 应该私下采访，而不是被 CCP 监视的情况下听编好的谎言啊！彭妙子原话怎么说啊？我们快速过一下。我们将与彭妙先生一起观看去年5月您参加 ABC 节目那一期视频，看看您当时的回答啊！他说我能告诉您的是，有明显的大量的证据证明武汉啊病毒来自于武汉的那个实验室。那么您认为这是故意投放还是从实验室意外泄露？我并没有东西来指认任何一样，因为还有很多需要了解的东西。但我能告诉您，我们已经做好了最好来试图回答所有的问题。那么现在，当您看到 WHO 的头条报道后，您的反应又如何？比尔，我也看了那个新闻头条，我必须说，之所以我们决定离开 WHO，是因为我们相信 WHO 是一个腐朽并被政治左右，且已经向中共国习总书记下跪的组织啊。我希望他们现在宣称的并不是结果，我相期待阅览他们的报告和分析，但我不相信他们获得过他们本应需要的访问权限。我知道他们根本得不到这些访问权限啊！关于访问权限，我觉得严博士待会说一下啊。这个，我希望他们能够看到所有实验室的数据，什么样的数据啊？是严博士实验室 P3 实验室出来的，你通过这个节目告诉全世界要看哪些数据。先开始在这里啊，严博士啊。就这两个问题，你觉得刚才什么数据啊？哪些数据？你觉得他们能不能有权限访问啊？严博士，他们有权限访问的肯定不可能是 P3 和 P4 级别的，因为首先我就像我之前让路德先生在节目里面说过，我自己也在这个推上用长推形式解释过的这样，P3、P4 它是需要特殊权限的，因为它这个你随便进去一个人的话，你这个如果整个培训不到位，那么你可能就一转身，身体上那就是比如说你的衣服一那个被风吹起来，然后这么一带，可能就跌到地上，这个东西就会造成一些病原体的扩散，就是这么的大的一些危害性，对吧？包括你打开冰箱的时候，你如果不是被培训的，这个任何事情都轻拿轻放，然后一步一步来。那你打开一个巨大的冰箱，里面有就是光上面那层就有4大格，然后每一大格有大概是100多个盒子，每一个盒子里面有100个样品。那你随便抽开的时候，啪掉下来一个盒子，然后掉下来一排那个试管，对吧？这个试管都是塑料冻的，以后都会相对来说会有些脆，肯定经不起这种摔打。然后接下来你可想而知，那就比这个任何电影能拍出的场面还刺激了。真的是这样，你知道，而且包括在 P3 实验室里面，所有的操作步骤都是要严格训练。我为什么说我们当时我待的港大实验室是全球最顶级的？对对对，我们那里就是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 P3 的进去啊，具体的步骤就是你首先，它不是所有人在那里学习或者工作都可以有资格进 P3 实验室的。他进去之前会问你，你愿不愿意参加这个考试？你如果说我害怕。我不想去操作最危险的东西，那说明你心里不过关。OK， 我们不需要你进。那如果你那个觉得 OK， 然后导师那个也觉得你这个人比较稳妥，对吧？那他就会把你这个列到名单里。然后一年有2次考试，先是笔试，你要背过这个基本的这些操作规程，然后再有一个操作就是在我们的二级实验室，就是外面那种普通实验室的这个生物安全柜里面，给大家。比如说那个老师，这个教授坐在你旁边啊，我导师廖鹏他就是这个潘烈文教授，他就是其中一个主考官，就坐在那里像鹰的眼睛一样盯着你，不夸张哦，很多学生手抖，就是紧张的。然后就告诉你，比如说你要在里面打包一个垃圾袋，你这个要怎么做啊？那你就要怎么打包，是吧？双层打包之后再怎么系上，然后开始和结束你要怎么消毒，都特殊的消毒剂的，然后消完毒以后再放几分钟，这个再把手套再消毒，再等几分钟，等消毒剂干了你再做下一步，就是非常仔细的每一个步骤。如果你考不过关，你也没有资格拿到这个通行证啊。然后你拿到通行证，这些人呢都要做这个背景核查，你要去警署备案的，对，因为不然的话你万一是个恐怖分子资助的学生咋办呢？对吧？这个毕竟危害到公共安全啊，这个有隐患的。OK， 然后你全都做完这些了，你就可以在有需要的时候跟着这个指定的
这个高年资的这个有经验的操作人员进到里面去学习。这里面是就是一直持续不断的有摄像头，对，基本上各个角落都能照到的。然后呢，进去以后你要做一个是有动物的操作还是没有动物的操作。如果像我这样需要做有动物的操作，你要先练习没有动物的操作，因为动物更难掌控啊，动物它是活的嘛。嗯，那没有动物的操作就在细胞房，细胞房的时候你要看你的导师做十遍这个操作，就是进出十次，你看他做实验，他做完这十个实验他再看你做十遍，这就是至少20天，一天进出十次这种不算的啊，就是至少这是20天的工作量。然后之后你细胞房这块熟练了，你才有资格，当你有需要的时候可以去申请报告做动物房。这个取决于你是否有动物工作经验，你如果在外面没做过动物的，他也不会信任你，因为你这个根本就 hold 不住动物。然后之后再到动物房内有其他的有经验的人带你，还是这样十次十次的做。然后并且因为像动物这种是会蹦的嘛，就我之前也说过，这种是要搭档进出的，就是至少是两个人同时在，哪怕我的实验，我自己的实验我要做到半夜去啊，我做过，但是我不可以说我自己时间表排好了，我就在动物房待到半夜12点2点，不可以的，你必须有人陪同。如果今天没有人陪同你的话，哪怕他就坐在那儿盯着你看，如果没有这个人，你就不可以做这个实验。那我要说的是 P4 根据操作规程，它的每次进出都是这样两个人的，而且它还多一层那种太空服一样的那个衣服，那个衣服穿脱绝对非常的费劲，因为你要检查它是否漏气，你穿上它以后还要检查它是否漏气，然后你这样子进出的时候出来的时候你还要检查你是否有损坏，所以大家可以想象这是一个多么复杂的这个规章制度。然后这种所有做下来的话， WHO 专家组里那些人有几个他亲自进出过 P3 P4 呢？对，然后他的时间我们也算过啊，这是绝对不可能达到的，对不对？那他在他能做什么呢？首先他们如果连 P3 P4 都不检查的话，他坐在外面的实验室他可以看到什么数据呢？那只能看到外面操作的数据，因为 P3 P4 内部是有自己的冰箱储存和所有的这个操作仪器的，它的原始数据都是在里面的，它没必要把它全部都传出来，因为全部传出来会是非常大的文件。那这个情况下他们在 P2 做的，那不就是谁给你东西你看什么吗？咱且不说他们进了 P3 P4 会不会认真检查，他连这个过场都没走，3个小时匆匆忙忙的就出来了，3个小时在中共国不够一顿晚饭，不够一个卡 OK 的时间，对吧？就这么急匆匆的进出，你们想想他能干嘛？你们如果觉得有人如果非要跟我抬杠，说他们在 PR 是严谨的观察了数据，详细的做了询问，对吧？我只能说恭喜你智商被 WHO 的同意标准了。冠博士啊，看看你点评一下啊，冠博士啊。是啊，这个确实是 P3 P4 里面的最核心的实验肯定都是在 P3 P4 做的，因为 P2 嘛一般就是你做一些最简单的这种病毒载体啊这样的东西，它才会这个才会在 P2 做，所以说他们去 P2 是什么都看不出来的。那么这个我想问一下严博士，就说 WHO 这些专家如果说他们要真真正正去这个 P3 P4 把这个所有的东西都要看清楚，把记录都要查了，把这个样品都看了，这个如果说认认真真去查的话，大概需要多久的这样的一个时间？对，好问题。首先我要说这项工作在任何一个实验室都不是一个简单的工作，因为这个我们有生物工作人的都有经验的，你知道你每一次养一个病毒株可能就是做几十管那个样品，然后会放到冰箱，这是一个实验可能只要花你几个小时，然后3-4天就能做完的这种事情。然后你有这么多实验这么长时间，对吧？就以我的工作经验这样来跟你说吧，我一个人的工作量，我在港大的时候我做我的第一个病毒方面的课题的时候，我一年用了800只老鼠小鼠，我自己亲手做的所有的处理，这个除了当然动物房是有专人帮我们去饲养的，因为我们那个是全世界最高级别的这个动物房，
除了有人帮我饲养以外，所有的实验是我自己做的。每一只老鼠身上我取的样本不一定只有一个，通常情况因为你要尽可能的利用这只老鼠嘛，你在做完各项实验以后呢，我需要做的最多的时候一只老鼠身上我要取5到6个样本，包括心脏抽血，包括取皮，包括取肺，包括取淋巴结，甚至有的时候你包括你的这个气管灌洗、胃内的灌洗物，所有这些东西，然后甚至还要做它的这个取皮毛，跑这个就是转基因老鼠，你要做这个 ID 鉴定，确定它没有出现种系的污染，这些都是你要做的。那么你想一下，这么多的数据，其中的每一个，比如说像一管血，我可以拿来做很多实验，我可以跑它的，我可以收它的血清去做它的抗体，去查它的这些炎症因子，然后我还可以用它里面的细胞去做不同的这个流式分析，然后免疫分析，那这个又是一串一串的这个所有的结果。那一只老鼠就有这么多，一年的实验工作量是多大？你不用像我一样经常在实验室待16到18个小时，我就问你，如果你一个星期工作20个小时，这是达不到正常工作量的呀。一个星期20个小时，一个工作人员他有多大的工作量，大家可以自己去想一下。然后我举例子说，我做的流式细胞分析的免疫图谱的话，那些分析啊，我的那个硬盘根本都装不下数据的，因为我那个数据都是我买了一个 3T 的硬盘去装，因为这些数据太大了，从原始数据到分析，我当时用的是一个 MacBook， 后来换了一个惠普的手提电脑，就都是高配的，天天死机，因为这个数据量太大了。如果去查原始数据，从这些情况来看的话，你觉得他们要花多长时间？他们看得懂这么多数据吗？再一个情况，在中共国，这些新冠病毒这样的东西，其实它不是一个武汉实验室能做得了的，它是像一个这个就是生产线一样，它是有多个实验室参与的，因为这里面不只是有实证力可以做的东西。我之后还会再出其他的报告，我现在正在做的研究，我可以说的是，如果不去检查军事医学科学院，不去检查这些生化武器专家的实验室，不去知道他们做了什么，那你根本不可能，你就是把武汉 P3 P4 翻底朝天，你最多就发现石正丽他没有这个云南矿洞的那个病毒，他那是个假的，最多发现这个，你最多发现他改造过一些像 RBD 这样的这个受体，但是你不会发现所有新冠的秘密，因为它就像流水线操作一样，就是这块地方我就是在这个实验室他最擅长他来做，那块地方我这个实验室擅长，我用我的技术和我的合作方来做，然后最后我们把它拼到一起。那么他们背后是谁呢？就是一直隐藏在背后的中国军事医学科学院，所以不去查这个的话，你也永远看不到真相。还有一点就是这一年时间了，对吧，重新给你造10个实验室都造出来，我们有中国速度，所以这个情况下的话，如果想纯从实验室里面去抓的话，这个还是有很多东西他们已经销毁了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像我做的那个科学报告这样，就是实打实的用你们做过的东西，你们的经验，你们的证据来说明一个事情，以子之矛攻子之盾，这才是中共最没法破解的这个对他们的指控。对，你像这个实验室里也有电脑嘛，是不是它储存数据的电脑，那你进实验室你都没进，这是第一啊。 P3 P4 你必须得进，进去后你得把它电脑一看，如果他一看硬盘啊是最新的格式化的，你就知道什么2020年什么陈威进去以后3月份之后格式化的，你把它硬盘直接拿出来，我告诉你，如果说是新硬盘，这绝对心里有鬼，一定是要一个老硬盘，是可能就是从实验室开始，你必须得2016年开始的所有的硬盘所有的东西你必须得交出来，这个东西都没有，三个小时就说啊跟实验室无关系，这不是胡扯吗？是不是？这个我们接下来看啊，彭博怎么说的啊？我们待会这个有很多啊，大家听到严博士说这些，是不是？这就是专业，是不是？他彭博说他们能够采访所有实验室的科学家，进行私下采访，让他们说出真相，而不是在隔间有共产党监督的情况下听那些中共共产党编造好的谎言。你看彭博的立场多么坚定，是不是啊？就知道是谎言 WHO 这些，对，所以即使看到这些新闻，我也依旧认为我知道有明显的证据证明病毒来源于那个实验室，明显的证据 啊明显的证据。这严博士你听到这个时候是不是心里比较激动啊？啊，
蓬佩奥直接站台说来源于那个实验室啊。对啊，因为蓬佩奥先生他肯定看我的报告嘛，那个然后他也是绝对有这个情报的，所以他下这个结论其实不止蓬佩奥先生，我觉得读过我报告这个很多很多的人都会有这个结论，包括我们的战友，没有就是哪怕你没有亲自做过这些实验，对吧，你不是这种病毒背景出身，但是你能够理解其中的逻辑，你能够通过自学去看懂这个东西，或者你这个本身就是从事相关研究，你能搞明白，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明确的逻辑。这也就是为什么中共就是无数次的要来抹黑我和我的报告，但是他始终不敢面对的原因，因为这个真的就是我很自信的在这里说，这是实打实的铁证。因为为了写这两份报告，首先我里面只放了科学证据，因为你们要跟我谈科学，其次有一些我们可以有一些讨论空间的证据我都没有放在里面。这两份证据出来的时候就是有一说一有二说二，我让你们没有办法去质疑。这也是为什么那个奎一博士呢，他就是根据我报告里面提供的这些证据，再加上他的其他的一些分析，他做的那个统计学结果也清楚地表明这个就是来自实验室。那这个情况下其实如果再去讨论就是说是不是武汉来源的，这个就是已经非常荒诞的一件事情了。所以蓬佩奥先生他自己亲自领导，然后亲自这个就像我们习总书记一样嘛，天线宝宝天天都是亲自这个亲自那个，他啥都了解，怎么投毒他也知道，怎么装的天线他也明白。那我们这个蓬佩奥先生他肯定通过所有的这些研究在出这份报告的时候他是心里有数的，美国国务院不会这样子信口开河，因为他们背后还是有法律责任的，不像我们中共的某些部门只要叫得开心就可以。这里头有个问题啊，就是有的人一直在问，他说这个新冠病毒到底要不要是在 P4 做，还是说只 P3 就够了，还是说后面为什么一定要是在这个 P4 来做这个实验啊，你怎么解释啊这个问题？其实这里是有两个问题的，嗯，就是是不是一定要在 P4 做，不一定，因为新冠病毒和甚至一些像寨卡病毒那个悉尼罗河病毒这样，只要你拿到就是政府的许可，是个 P3 级实验室的操作就可以。如果你要测序列，通常是灭活，就是一通过这个标准程序让这个病毒失去活性，失去传染力，失去毒性，这个情况下你是可以拿它出来的。这个标准流程这个我们都是那个操作规章上有的，就是怎么样去处理，用什么样的这个试剂组去把这个一步一步的搞得失去活性，你不可以随便的说我拿酒精泡泡就出来，这不可以。那这个情况下就是说新冠病毒以它来讲的话，你像我做动物实验对吧，或者我做培养实验，我就要 P3。然后呢它的一些病人样本的测序，这个怎么称呼，就是说从这个临床取来病人的痰样血样甚至粪便啊什么这些，你要去看它这个检查一下它里面有没有新冠病毒，就像 PCR 这种做法的话呢，那它可以用 P2 级别的 P3 防护，或者说 P2 级别的 P3 流程。 P2 就是说你们一般在大学里面看到那些带生物安全柜的这个实验室，它安全柜里面是个负压，它不像 P3 一样整个实验室都负压循环，这个空气要过滤，它只在柜里是这样。那么你在这里面做的时候，你遵循在 P3 实验室里面像我说的消毒呀，这个打包呀，操作仔细呀，这个因为它这个传染性还是相对会有一些的嘛，那这个情况下的话你可以在 P2 实验室进行这些操作。但是真正要做到组装合成什么转基因动物，像我说的这个人源性小鼠的这种实验传代实验呀，这些都要是至少在 P3 做。我们为什么要提 P4 呢？因为首先这个武汉的 P4 实验室是中共拿来做模板的，中共他也有 P3 实验室，石正丽他负责 P3 和 P4， 而且我知道石正丽的大部分实验他是在 P3 就做的。因为首先你知道中共国的东西这么贵的这么精密的大家都不愿意去用，用坏了以后你这个责任扯不清，你也不愿意去维护，对不对？中共国一根管子能用十年绝不少于九年三百六十四天，他恨不得再做用到十二年再去换新的，中间他就把那个钱省下来这个自己吞了。但是像我们这
至少一个月，这一个月你不能做任何实验，你多么影响进度都不可以做。然后这里面的需要换的东西，说好一年换一个，哪怕崭新的我这一年没用过也要换。那这种情况下肯定石正丽他们不大愿意用那个 P4， 而且我早就知道他们那个 P4 实验室基本是不开的，所以你看他哪怕想放出一些录像证明他们做过，他都只能反复用他当年建成的时候的那几段录像，或者是采访的时候的几段录像。但他能不能在 P3 做是绝对能的，绝对可以的。但他为什么要把 WHO 带到 P4 实验室，然后三个小时又出来呢？就很显然他是要做给西方看的，因为绝大多数人他分不清 P3 P4 的区别，他觉得这么高级的实验室你肯定在这儿做的，然后呢他就是想告诉你我们去了 P4 了，我们检查了没有问题。所以他这招做的也很蠢，这就说明 WHO 压根就没想正经检查整个武汉病毒研究所的东西，去都去的是个假的，就是不用的地方。那石正丽在 P3 做过的所有东西他们根本也就不可能去看。那石正丽在 P3 做完的东西呢，那个其实只有部分人，就是比 P3 还少的人有这个权限能够进出他们的 P4 实验室，所以理论上来讲有需要检，有必要去检查他们的 P4， 然后他们的 P3 绝对是他们的重点， P2 实验室的数据也可以发现其中的一些辅佐的证据。这里刚才有个网友说，这做病毒增强性在未知啊危险性的情况下，为了保环境保护，说经常都拿到 P4 去做，是不是这意思啊？有这种不一定，不一定。这个 P4 实验室，你像我们在港大的时候，我们那有一个小屋子可以做 P4 级别的实验，但我们一般都不用的，因为其实你在 P3 里面做的这些东西足够你死了。说句实在话，就是如果不小心操作失误干嘛的，什么高致病禽流感呀，那个什么寨卡病毒啊，然后这个包括新尼罗河病毒，这个港大的实验室是违规操作过的吗？包括这个 MERS、SARS 这些东西，每一样都足够的。那你在这个情况下，你不会去考虑我再做一个强活性减弱实验，还是做一个活性增强实验？对你来说，操作的就是一个有致命危险的病毒。你在做它的时候，任何一步，哪怕是在你把它杀死之后，就是杀死活性，确认它是活性之前，比如说我把它放在某个药剂里放五分钟，它可以失去活性，那么在四分半的时候我不会冒险就把它匆匆忙忙打开，因为这个都是不安全的。然后再做完我还要防止它有没有溅出来的一些液体啊什么，所以我要清洁，然后要符合所有的规程，按规章做完，我的垃圾也一定要按规定打包，一定要按规定通过这个高温高压消毒把它弄出来。没有人会拿自己的生命去冒这个险。你要说2003年、2004年那个时候有没有这个 SARS 的泄漏？有过，个别的实验员确实有，不止一个实验室出现过这种事故就染病了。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对这些东西要求和经验都还没有那么足。你就好像现在的电脑和2003年的电脑能一样吗？现在的手机功能和2003年的手机功能哪能一样？所以这个东西是在不断的积累经验、不断的进化的过程。现在我们去做这个的话，尤其是在不管是我们实验室还是石正丽那样实验室还是军科院那样实验室，当他执行特殊任务的时候，他一定派的最好的人去做，然后一定派的这个最懂得惜命的人去做，因为他做的不好别人都跟着倒霉。对，好，我们看啊，这个彭彭要继续啊，他说你看的源于实验室啊，他说有证据啊，所以所以主持人说我没有事情改变，您认为没有事实改变，你认为病毒来源实验室这个观点。然后再谈到中共国的时候，我想让你继续谈的，因为总统拜登在本周也谈到他将如何跟中共国接触啊，这是后面跟这个实验室啊，跟这个 WHO 无关的。我们接下来这个再看本届政府啊是怎么说的，白宫和国务院回应啊怎么说的。首先啊，白宫发言人叫真普萨基说，这个美国政府未参与世卫调查的计划和实施，而是希望对其调查结果和基础数据进行独立审查。他补充说，即使美国政府重新加入世卫组织，在中国也必须有我们自己的专家团队。啊，这句话啊，这句话怎么理解？这个严博士你怎么看啊？这个白宫发言人说的这句话啊，
说世卫组织的调查结果基础去进行独立审查，这是我觉得是意思说啊，这个对他没用的东西再进行独立审查，你觉得是不是这概念啊？这句话就是你们不要侮辱我的智商嘛，对吧？美国人这个，你们以为我们美国人傻白甜，但是我们美国人基本的这个常识和认知还是有的，对吧？这个调查组是谁指定的呢？名单递过去以后，全部是中共筛过一遍的，对不对？不要看像皮特·达扎克博士这样子是从美国过来的，首先他是个英国人，其次他人在美国不代表他受的是美国政府的这个委任，对吧？他只不过是和这个郑丽呀、林发呀，对吧，有很深的交情，在中共国这个浸淫了15年，对吧？中文没学会，中国女孩名字可能没少记，白酒的名字可能没少认，卡拉 OK 不知道能不能唱，卡拉 OK 的果盘肯定没少吃，对吧？这个美国政府他就算是说白了啊，真的政府里有人觉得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跟中共想要勾兑的话，他也知道你好歹样子给我做足了，你这样子拿出来给我看，你这不是侮辱我吗？对吧？我就算想帮你打圆场，我这话都不能说，这说出去这个话，这个不管他这个意识形态是左还是右，那这个智商总是有一定标准的，这种明显智商都低到动物园的水平，谁能信呀？是吧？所以这个美国人也坐不住了，英国人也坐不住了，全世界都坐不住了，站出来发话理所当然，不意外。伯伯说你怎么看啊？这个阎伯说这个世卫组织完全是侮辱大家的智商啊，你怎么看啊？伯伯是这个我是觉得对于我们这个经常听爆料革命节目的战友来说，这个完完全全是侮辱我们的智商，而且浪费我们的时间啊，这是属于，因为怎么说，大家都已经猜到他们要干什么，而且他们所做的事情完完全全在我们的预料之中，对吧？连出的这个东西的结果都跟我们想的是差不多的，所以说可见他们这一次这个操作有多 low， 这是一。第二，可见中共的这个安排是多么的没有新意啊，连我们这样的人都居然都能猜得中。所以说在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其实啊，我觉得这件事情是为他们去搞的这个作秀式的这样的一次调查，所谓研究啊，都不是调查，这样的一次研究和交流最大的一个要点呢，最大的一个功绩啊，就是把这个全世界的这个目光又重新拉回到病毒溯源上面来啊。所以说这其实我觉得真正的要把这些东西晒出来给大家看，但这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为什么？真正的一些侮辱大家智商的东西是个人都能看明白嘛，是吧？所以说在这个里面，因为大家你要知道，我们虽然在跟这个爆料革命，在跟这个病毒的溯源这些东西跟了很久，但是有很多的西方的记者、西方的媒体，这些人也都在跟啊。而且以前在这个跟川普总统在这个病毒溯源上面一直就是说跟进的一些媒体和记者的话，像一些这个美国上一些政府里面的一些这个政界人士和情报界人士的话，都在关注这个，都在要看 WHO 怎么表演，然后都在等这个报告出来，然后怎么样狠狠的打脸。刚才严博士分析的那个 Daily Mail 里面的那个评论区翻车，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啊！人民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啊！所以说在这个里面，我们可以看出来，不怕他表演，就怕他什么都不说，什么都不讲，然后这么闷在里面。只要他有动作，那就太好了，给大家竖个靶子，大家还能打。嗯，路德，这是美国军方啊，退役的上将，是吧？四星上将，是不是？是空军的，是不是？他说啊，在福克斯节目，他为什么中共犯下这么多残暴罪行，却总能逃脱惩罚？玛丽啊，节目啊，绝对重磅的啊！我们听到世卫组织发出的消息，他们企图让世界相信病毒不是来源于武汉实验室，看没有啊？直截了当，这就是咱严博士的功劳。如果是没有119，现在肯定你去说，现在别人已经定义就是来源于武汉实验室。那 SARS 谁敢说是？没人敢说，因为他们第一时间就说来源于什么自然，来源于果子狸，没几天就把它定义成果子狸，是不是？所以你看，玛利亚企图让世界相信病毒不是来源于武汉实验室啊，是不是？然后，但是我们有证据，我们知道他们在说谎，我们服从于中共的
他们服从中共的指挥，说世卫组织啊，玛利亚说的啊，是吧？中共还在香港颁布新国安法，在南海、南中国海霸凌邻国、霸凌香港，啊，这个节目也是很重磅的啊。这是这样，刚才我们再看美国国务院啊，现任政府的国务院发言人说，他无法做出世卫专家已得到中方充分合作的结论，且北京对病毒大流行是否完全透明也尚无定论啊。他说，我认为显然至少从现在开始，中共还没有提供给我们所需要的必要的透明度。他补充说，美国将根据世卫组织的数据和自己的情报做出判断，我们不急于得出除科学之外的任何其他结论，我们要看看提供给我们的数据，并在此基础上得出一个结论啊。这个严博士，你觉得他们会提供一个什么样的数据啊？ WHO 啊一直在说这个数据。WHO 其实他们这次调查呢有两个点，可能大家就是以前没怎么听过他们渲染，我现在提前跟大家讲一下。就是第一个点呢，他们会说这个是来自这个冻肉，对吧？进口的，而且是绝对不是中国原产的。那为什么要这样说呢？这个就好像是这个以前大家都知道他检查什么三文鱼，他说冻三文鱼有问题啊，过了一会儿又进口车厘子有问题，对吧？德国奔驰的配件有问题，也不知道配件是不是那个汽车配件，可能也是冷冻进口的，所以就被中共查出问题了。反正中共他这个锅是满天飞的甩，但他第一次这样定性，就是通过一个国际组织定性。他为什么可以这样定性？这个就要查回我们119那天穆德先生帮我传递的信息，就是因为武汉海鲜市场、华南海鲜市场作为 N 分之一个投毒点之一，最后爆炸那个爆发的那个投毒点，它为什么会爆发？为什么那么多环境样本只有一个纯水样本里面，就是没有动物毛发、动物残余物的这些 DNA 的这些样本，它就只有一个水样本在海鲜摊位附近检测出新冠病毒阳性？为什么只有33个样品？最后一个出现阳性，他们就着急定论。因为当时我们说了，作为从病毒学的这个基本操作来讲，像流感病毒呀、SARS 病毒呀、MERS 病毒啊、这个新冠这些呢，它能够保持活性的最佳条件，当它离开冰箱的-80度以后，最佳条件就是你尽可能，当然这个最佳条件不意味着你保持个3天5天啊，就是说如果你把它就纯粹放在一个普通水里面，然后你在那里做实验操作，那这个室温下，我们通常默认为20多度的室温下，它这个病毒活性呢可能半个小时一个小时之后它就降得很快，那你做实验的时候你去感染动物，你的第一只动物和你做到3个小时以后的最后一只动物，可能他们就没有办法去对比它这个感染性质了，因为你给同样剂量的这个病毒它的毒性已经降低了，所以结果就不会稳定，对吧？但是他同样呢，他在投毒的过程当中，他不希望出现这个情况，因为他要保证一个尽可能多的，他要看效果嘛。那这个情况下呢，把他们放到冰水混合物，就像我们在实验台上操作的那样子，就可以稳定的保证这个病毒在这个情况下，本身他可能只能存活1个小时、2个小时，他就传染不到人了，但这样子可以延长到比如说18个小时。甚至像新冠这样存活性长的，它可能投毒剂量大的话，它就是衰减的速度相对慢，它可能感染效率可以持续更久，对吧？那这个情况在海鲜市场，你又会遇到大量的冰来运输的东西，如果在运输途中，我也说过，外面如果再加一层干冰的话，等到它这个自然蒸发，里面的冰在环境里面变成水，那么这就是一个非常理想非常可行的这个投毒方案，然后它也会导致最后在水鲜档口水产档口发现的水样品里面有阳性。中共他知道这个事情，你们记不记得2月份穆德先生节目也讲过，所谓国外的那个什么 Reddit 论坛还是什么，所谓的一个黑客发现了施正利抱着一块干冰跑到武汉火车站附近通风口丢，这个就是很蠢的一种这个行为，是有人根据我说的东西不知道他们怎么传播的，然后之后做出的这种臆想。因为石正丽爆干冰这种事情，因为干冰你知道你碰上去你的手会马上冻起燎泡的，这个而且看巨大的干冰，如果你放在一个有水的环境，它是会那种类似爆炸一样啪啪啪啪那种感觉的，就很恐怖的。
你不可以这样子弄，你干冰都不可以直接倒水池子里。如果一块巨大的干冰你抱着它跑到通风口去投毒，这个就是一个，这真的是一个外行编出来，可能是为了让它太极端以至于让别人不能相信，然后用来打击这个冰水混合物投毒的这个说法，我只能这样去理解。但实际上中共他自己明白他做了什么，这也就是为什么当所有人都没去考虑冷冻的东西的时候，他就一个劲儿去往冷冻的东西上面去扯，以至于现在要扯到冻肉。因为从理论上来讲啊，这个冻的东西然后留下的是只有水，然后这个冰里面它能存活，冰水混合物易于传播，这个都是讲得通的。所以中共现在就是掐头去尾，他也不可以说你美军跑到海鲜市场去扔了几个冰块，对吧，不合理，所以他就只能说这是进口的冻肉上面的。那你要是细究你就知道，这个冻肉的话它怎么可能这个原发地它没有感染然后就到这里感染？你这实验室买的冻肉吗？就是你中国你去进口的别人 P3 实验室剩下的这个死老鼠肉拿回来到这个华南海鲜市场吗？你们没检疫的这事儿，对吧，不可能。然后再一个，那你这个它的已经整个运输过程当中这么长，包括它传出来，它如果是个别的这些病毒的话，它不可能造成一个这么大规模的伤害，对不对？所以中共就是偷梁换柱，它用的是你这个九层妖塔的方式，核心的东西听着似是而非，尤其对于民众来讲的话容易被带偏，实际上它就暗藏祸心的指向了别的地方。然后另一个是什么呢？另一个问题是，你们如果去看我的推，你们会发现这个我转了这个康教授的这个推上的解释，就是因为我们当时在一月二十几号就看到有一篇法文的文章，它法国媒体爆出来的。法国媒体最近很兴奋，是吧？一会儿报这个，一会儿帮时政力报道，一会儿又去报道马航是美军演习击落的，总之也很嗨。那这个法国记者呢，他就说时政力这个团队给了他的意见，那个告诉他应该怎么写这篇文章，写出来的结果就是中国山东养雕。养雕还养雪雕，水雕和雪雕。然后呢，蝙蝠就特别喜欢这个水雕和雪雕，对吧？我不知道为什么蝙蝠那么喜欢。然后因为我们都知道水雕和雪雕是很好的传播这个呼吸道病毒的模型，我早就说过中共会想用这个，但是他们就很无耻的把它嫁接到这个山东的这个水雕养殖业上去了。他的理论就是中国的水貂，山东那边的先出了问题，然后又来了蝙蝠，那蝙蝠和水貂就通过一种这个他们没有去解释，我们现在可以知道又把这个 ACE 结合率又改了，又加了氟丁微纤维点，总之他们就是特别神奇的就做出了实验室里面都需要高精尖操作才能做出来的这种结合，对吧？然后这个病毒就具有了这些所有人工的特征，然后呢这个他就被送到，也不知道是雪貂还是蝙蝠，被送到这个武汉海鲜市场进行了传播，说中共政府去掩盖这事儿是为了保护水貂养殖业。我想说的是，中共连人命都不当回事儿，那些本来就要卖钱的水貂，他会费这么大的事情通过军科院和世界卫生组织去帮他掩盖吗？这些记者的脑子我觉得也是和这个我觉得水貂比他们聪明点。阿林女士啊，但是他们会用这个下一步，因为他们彼得达斯克他们已经说了，就是他们发现了证据指向中国的水貂，所以你们接下来可以看他们表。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许波，给大家拜个晚年。就在世卫组织武汉调查团发表与中国口径基本吻合的这个初步结果之后呢，欧美媒体披露了调查团与中国当局的激烈交锋，包括中方拒绝提供2019年12月早期疫情当中的174个病例的未经处理的原始数据。调查人员还透露，2019年底武汉首次发现新冠病例之前的前两个月里呢，周边地区约有90人因类似新冠肺炎症状住院，他们要求中国当局允许进一步检测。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在一份声明中说，美国对世卫组织如何得出早期结论的方法感到深切关注，他强调这份调查报告必须要是独立的，没有经过中国政府干预和修改的一个专家结论，
他还要求中国必须提供早期疫情的完整数据。那么中国为何拒绝调查人员接触未经处理的数据？调查武汉疫情大爆发前几个月的这个疑似新冠病例有什么重要意义？预定下星期推出的世卫调查报告将会与其初步结果有什么不同呢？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世卫武汉调查疑云再起，中国为何拒查早期病例。我们邀请到的两位嘉宾，一位是北京之春荣誉主编胡平。胡先生您好。徐波先生好，张杰先生好，听众观众朋友好。好，另外一位是博讯记者石平专栏作家张杰。张杰博士您好。徐波好，胡平老师好，观众朋友们春节快乐。世卫组织武汉调查团上个星期与中方这个接连发布初步结果的时候呢，双方啊营造出一份和谐合作的这样一个气氛。其实呢，我们现在看起来并不尽然。路透社、华尔街日报和纽约时报呢，啊，都报道了这个世卫组织在武汉调查期间与中方发生的激烈的交锋。其中华尔街日报披露，中方拒绝调查人员接触武汉早期病例的原始资料，以及在武汉疫情大爆发的前两个月，周边地区就有大约90人因类似新冠肺炎的这个症状呢住院。我来请教纽约胡平先生啊，西方媒体披露的消息让许多人感到震惊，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其实本来外界对这次世卫组织到武汉调查就没有多高的期待，因为这个现在离疫情已经一年多了，中国政府有足够的时间去做手脚掩盖真相。另外呢，这次调查是由中国政府一手安排全部行程，你外国的专家只能看到他们让你看的，他们不让你看到你就看不到，就连和中国方面关系最好的这个达扎克，他原来说过嘛，他想去云南的蝙蝠洞去看看，那这次也没去成，但即便如此呢，人们实际上还是很难想到啊，中国方面居然不让世卫组织的专家去接触早期病例的原始资料啊，这点确实让人相当震惊。就像澳大利亚那个传染病学家德豪尔说的嘛，他疫情爆发调查的标准做法就是要考察和分析早期病例的原始资料，因为只有通过早期病例原始资料的研究，你才能够确定这个新冠病毒是怎么传播的，是什么时候开始传播的。这叫溯源嘛，那溯源你就要从这儿开始。如果你连早期病例的原始资料你都看不到，那你溯源从何谈起呢？所以你看从这个这两天的这个媒体的报道，就是世卫组织的专家和中国方面为这个问题有很激烈的辩论甚至发生争吵，这个就是完全可以想象的了。那我们知道这次上周这个发布会，他其中谈了几个点，很重要一点呢就是他认为实验室泄露这种可能性是微乎其微，而且还说以后呢不准备做这方面的进一步调查。当然这两天又有点改口了，不过那天至少那天会是这么讲的。可是你从这次中方不让世卫组织的这个专家接触早期病例的原始资料，这种欲盖弥彰，它只能加深人们对实验室泄露的这种怀疑。你想本来也是嘛，你现在都认为，专家都认为这个新冠病毒的宿主很可能就是云南的蝙蝠，但是武汉地区没有这种蝙蝠啊，你没有这种蝙蝠的地方怎么会发生这个新冠病毒呢？可是武汉呢前面有世界最大的蝙蝠病毒的研究机构，有世界最大的蝙蝠病毒的样本库那么这当然就会使人联想到和这件事这个新冠病毒发生在武汉和实验室有很大的关系。再说官方也透露嘛，首批病例其中有三分之一和海鲜市场没有关系。而高夫中国疾控中心主任高夫也讲过，对海鲜市场搜集的几百个样本进行那个分析，结果就是只有环境样本中有发现病毒的，而动物样本中没有一个发现这个病毒，所以这些都基本上就排除了这个你这个病毒是来自于这个动物的传染。所以而这次
他们联合发布会上仍然是强调是，通过中间宿主的什么动物传染，这是最大的可能性。嗯，可是这个和原来情况就不一致嘛，啊，嗯。再说呢，2003年 SARS， 那么当时尽管中国方面在这方面研究能力还不够强，也没有经验，但是在3个月之内就找出了它的直接来源，所谓国子鲤。当然后来才发现它国子鲤还不是宿主，只是中间宿主。可这次呢，都过去1年多了，连直接来源都没找到，甚至直接来源的一个合适的候选对象都没法确定。嗯，那么按理说，既然这个都找不清楚，那现在就该动员全部力量，努力去尽量去赶快去找啊，找它的直接来源呢。可是我们要知道，中共早就发布了内部的文件，严格控制学者科学家们去对这个病毒的来源溯源的研究啊，这都给人一种很强烈的欲盖弥彰的感觉。是的。所以像这次我们就知道，就刚刚最近嘛，你看这个中国官方又对这个海外这个透露这么一些消息，特别谈到关于这个不准专家们去接触原始资料，这点提出非议啊，中国官方做出很激烈的反应，我想它进一步从反面强化了人们对整个事件这种怀疑。好的。那么目前呢，中国方面还没有对西方媒体这个报道呢做出回应，但是我们已经看到几位世卫专家成员团的这个专家团的成员呢，他们在社交媒体上发声了，称西方媒体有关中国阻挠调查的报道是对专家团成员表态的一个断章取义。嗯，我来请教纽约张杰博士啊，前一段中国转移视线的一个主要做法就是接连引用西方媒体有关在欧美啊疫情大爆发之前就出现这个疑似病例的这样一个报道，来论证呢疫情的源头不在武汉，或者如外交部长王毅所说的那样，疫情的源头可能是在世界多地发生。那么我来请教张杰博士，中国为什么拒绝调查人员接触未经处理的数据，调查武汉疫情大爆发前几个月的这个疑似新冠病例又有什么重要意义呢？因为啊，2019年12月早期疫情当中的174个病例是未经处理的数据，是一个潘多拉盒子，这是不能打开的，因为打开啊，这些专家们就可能接近这个病毒的源头。我们举个例子吧，比如说我们对长江进行溯源，那么我们就要找到长江最初水从哪里出来的，就可以找最终确定它在青藏高原。所以说通过未处理数据接近了病毒的源头，就会让王毅以及中国官媒所谓病毒源头在世界多地发生这个谎言不攻自破。调查大爆发之前几个月的新冠病例也意义非常重大。也举个例子，比如说出现了一个山林火灾，我们要找到是什么原因，是因为你这个烟头燃烧了，还是因为雷电，还是其他的原因，我们就要找到那棵最初被点燃的树。新冠病毒也是这样，通过最初的病例找到源头，到底是直接传人，还是通过中间宿主，还是冷链食物，还是食链死泄露，就一目了然了。嗯，那么上个礼拜我们都看到这个专家团呢在北京发表了一份这个初步调查结果，跟北京的口径基本上一致的。纽约时报曾经评论，中国至少是取得了一份这个外交上的这个胜利。那么白宫，我们看到昨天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做出了反应，他在一份声明中说，美国对世卫组织如何得出早期结论的方法感到深切的关注。他强调，世卫组织的调查报告呢，必须是独立的，没有经过中国政府干预和修改的一个专家的结论。他还要求中国必须提供早期疫情的完整数据。我来请教胡先生，美国为什么做出如此这个迅速和激烈的这个反应？啊，美国做出这样的他表示关切呢，显然是针对世卫组织上星期与中方合作发表的武汉调查的这个初步结论。外界评论呢，说这个结论呢
这个初步的结论基本上是和北京配合默契，是一个基本上符合北京口径的结论。您怎么看这个问题？确实外界的评论我认为是相当正确的，这也是我包括我们很多朋友读到上周的那个发布的那个结论的一个第一印象啊，那根本就是一场作秀，而且完全是按照北京的节奏在作秀。其中谈了几个主要问题你可以看得很清楚。首先这个初步结论，这个高度的肯定中方在相关工作方面的公开和透明，而这点显然和事实不相符合。那就接下来后来这个媒体透露的一些这个世卫组织的专家说他们连一些材料都接触不到，那就是一个明证啊。另外呢，这个他们发布的这个初步结论呢强调了几点。第一呢，就是强调所谓实验室泄漏的可能性微乎其微，而且还说以后不在这方面做进一步的调查，这一点显然是合乎中共的胃口。另外一点就谈到仍然认为是由这个别的什么动物中间宿主再传染给人的，这是种最大的可能性。可是呢他就没有提到在这一方面中国方面这一年多来他不但没有积极的从事这方面的调查和研究，相反呢还在下种种禁令严格控制这方面的研究，可见这中间必然有鬼。还有一点，这个上周公布的这个初步结论居然也把所谓冷链这个实体这个事情作为一个这个可以探索的问题，这个是完全是将就北京的说法。事实上我们知道没有一个外国专家认同这种说法，而且呢中方在这方面也没有提出任何有稍微有一点说服力的证据，那但是呢显然是碍于东道主他们的面子，因他们的要求，所以把这条毫无根据的一条居然也写进了，也把它当成一个初步结论把它提出来了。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它的错误是尤其明显。因此说这个整个这个世卫组的这次调查和他们发布的这个初步结论完全是符合北京口径的。因此就像沙利文指出这个样子，他完全这个世卫组织完全失去了自己的独立性。我觉得这一点引起外界这么强烈的反应应该是这个完全可以想象可以理解的。好的，那么中国驻华盛顿大使馆对沙利文对美国国家安全顾问白宫这个反应呢做出了他自己的回应。使馆发言人表示，美国已经严重损害了在抗击疫情方面的国际合作，现在呢又在对那些坚定支持世卫组织的国家以及世卫组织指手画脚。世卫组织专家负责人安巴雷克呢他宣布，病毒极不可能从武汉实验室外泄，未来呢也不会就此再做进一步的调查。他所宣布的初步结论不仅得到了中国媒体的这个高度赞扬，而且呢也被联合国有关机构所采纳。我来请教张博士，那您如何评价世卫专家组这个初步结论以及呢外界对这个初步结论的评价呢？世卫专家组这个结论呢很草率啊，因为武汉病毒研究所石正丽博士在去年二月份接受科学美国人月刊访问就曾经透露，他2019年听到了武汉疫情爆发第一时间的想法就是这个病毒会不会是从我们实验室泄露出去的，因为他这个实验室十多年来已经从15000多只蝙蝠身上取得了上千个冠状病毒的样本。他经过对比以后他认为这个新冠不同于他们的冠状病毒，所以他认为应该排除。但是呢我们要看到就是这个世卫组织到武汉已经时隔一年仅仅是参观的病毒研究所。我想问这些世卫组织专家组成员，你们是否对这15000只病毒样本进行了检测？显然是没有时间进行检测的。所以说呢你对未取你的数据原始数据也没有取得，你这种认定显然这个有点太草率了。同时呢我们也要说呢，并且这个专家成员非常有意思，
他用武汉这个病毒研究所的规章制度来作为一个佐证，我就觉得有点荒唐。如果是这样，还不如要我去，我作为一个律师或许还可以从法律上进行一些判断。再一个，世卫组织在2月12号已经进行了纠偏，就说了不排除其他的可能性。至于媒体的反应，中国媒体的反应很正常，因为这是他们要的。世卫组织的反应很反常，但是呢也可以理解，因为他跟中国之间的关系比较特殊。美国和西方国家的反应也很正常，因为他们符合科学精神。对，刚才张杰博士提到这个世卫组织呢对他这个初步结论呢现在也有了一些修改。世卫组织秘书长谭德赛他就说现在他不排除就是这个研究武汉疫情源头的任何假设。而这个武汉小组的武汉调查团的这个负责人安巴雷克呢他就说不在这方面再做进一步的调查了，就是说极不可能是武汉实验室泄露的。这个说法的确很这个引起外界如此强烈的反应，这个不难理解啊。由于新冠疫情的这个全球大流行，探索其源头已经不仅仅是一个科学问题，而是一个高度政治化的问题。首先爆发疫情的中国我们看到是尤其如此，现在西方媒体披露了这个中国早在武汉疫情大爆发前两个月就出现了感染疑似新冠肺炎病例的这个人群，但是中国此前呢一直在报道欧美地区在2019年底就出现了这个疫情，说是大流感啊，说是这个电子烟啊等等，这并不断要求这个世卫组织派人到美国和欧洲去查疫情的源头。我来请教胡先生，在疫情源头的问题上呢，国际上经常有人抨击中国甩锅，那么中国呢他说美国也是甩锅，并且呢他把源头的这个矛头指向了美国，他们的说法有没有道理您觉得？中国的说法当然是毫无道理。关于就是中国提出要求世卫组织也去美国和欧洲去调查，这种说法也完全没有道理。因为新冠疫情首发于中国，这是一个很简单很明确的事实。包括去年二月钟南山讲话他也谈到这点，疫情是首先出现在中国。尽管他认为他的这个病毒不一定发源在中国，但是疫情首先出现在中国，这个应该不是问题。至于那个如果病毒是不是可能从外部输入的呢，那上海的医生张文宏就讲得很清楚，如果是从外部输入的话，那就很可能是那就会是在几个地点爆发，而不会只集中在武汉这一个地方。我觉得他这个说法也非常的合乎逻辑。再有呢，我原来也一再讲到过，这个新冠病毒如果在它这个发生的初期，如果当时的医生和护士不知道它是新冠病毒，而把它当成一般的流感或者肺炎来治了，那么必然医护人员他们的自身防护工作一定做得不到位，因此首先在医护人员之中就会发生大规模的这个大面积的感染。所以有没有医护人员在医院是不是发生了大面积的感染，这是判断一个地方是不是发生了新冠病毒疫情的一个重要的标志。你拿这个标志的一看，那我们知道在此之前除了在中国曾经发生过医护人员大规模感染，就像中国的这个官方人士所说的，在一月底之前就有3000名医护人员被感染，而在此前中国指出其他的一些国家欧洲啊美国啊也发生过新冠疫情，但是呢我们知道在那一段时间，在去年的2、3月之前在欧美各地都没有出现医护人员的大面积感染，所以这也就足以证明这种说法是完全站不住脚的。他现在中国这种说法当然是因为大家都在指责中国在这方面应该负的责任那中国他就采取一个就是倒打一耙搅浑水这种战术，其实他自己也未必相信这种战术，所以他在这方面不断的改口，现在就强调什么冷链食品呢而且搞得风声鹤唳，搞得非常紧张。但是我相信他这个说法其实他起的主要目的就是搅浑水，让大家把一个本来很清楚的问题变成了一个所谓可
一个有争议的问题，只要做到这一点，他认为他目的已经达到了。所以关于这点，我觉得我们尤其需要反复的强调，反复的给他指出来。的确，有关这个疫情源头的调查呢，关系到中国的责任，关系到中国的名誉，甚至呢还关系到共产党以及习近平他执政的这个政权的安全问题。那么中国当然他必然要全力以赴来处理这个问题。我们看到央视新闻网援引这个世卫组织武汉调查团这个负责人安巴雷克的话说，新冠病毒没有被实验室蓄意使用，疫情爆发之前甚至都没见过这种病毒。中共官媒呢还引述安巴雷克的话说呢，在2019年12月之前，武汉和周边区域没有出现大规模疫情。我来请教张博士啊，中共官媒的这种说法能否服人，与事实有没有出入？12月9日世卫组织在武汉召开了新闻发布会，联合调查组中方组长梁万年说，没有证据显示在2019年12月前武汉市就有新冠疫情传播。安巴雷克说，没有找到任何证据显示在12月前武汉就出现了新冠病毒，但他们的观点是违背事实的。因为根据中国官媒的报道，武汉金银潭医院19年12月1日就已经收治了四名不明原因肺炎的病患，并陆续收治新的病患。武汉传染病医院的医疗团队在2020年1月24日在纽约刀这个著名医学期刊上发表了一篇研究报告，所依据的病例就是12月1日到2020年1月2日陆续收治的41个不明原因肺炎病例。我们要考虑到病毒的潜伏期，那么完全可以推到11月中旬甚至更早的时间，所以他这个结论是违背事实的。那么张杰博士的这个说法呢，举的例子呢很简单，就是我不太了解这个问题的这个人呢，我也觉得这个中共官媒央视网他说新冠病毒没有被实验室蓄意使用，说疫情爆发之前根本就没有见过这种病毒，还说呢这个在2019年12月之前武汉和周边区域都没有出现大规模疫情，这种说法呢的确啊让我都觉得不是特别服人的。所以我请刚才张博士呢来把这个问题澄清一下。那么现在美国政府已经正式表态，认为世卫组织武汉之行的初步结论有北京干预的影子，拜登总统也表示他希望获得有关武汉调查的各个方面的说法。那么请教胡先生，目前西方媒体援引武汉调查组的这个澳大利亚专家披露的说法来证明北京的干预到处可见，即便是在专家组内部我们看到也有不同的看法，那么这会如何影响到世卫组织预定下个星期公布的调查报告呢？我想下个星期公布的调查报告，恐怕我们能够比较多更多的看到世界卫生组织的专家和中国方面他们说法的不一致，也可以看到在这些问题上可以看到北京的干预。当然我想我们也不能对下这个礼拜要发布的调查报告抱起过高的期望，因为就像我刚才谈到的，这次整个调查活动本身都是在中共的一手安排下进行的。那么相关很多重要问题呢，就是世卫组织专家即便他有心提出也不可能得到任何的回应，所以对这次要公布的调查报告我想不能抱过高的期望。相反呢，我们应该要求有进一步的调查，应该由其他的一些这个专家，更中立更独立的专家来进行这种工作啊。那么这是咱补充一点呢，就是刚才谈到了就是世卫就是中国的那种说法，所谓疫情爆发之前没有见过这种病毒，因为就是昨天吧，就是他们刚好这个安巴雷克他们接受华盛顿邮报采访谈到这点，他们为什么认为这个实验室泄露可能性微乎其微，主要就根据这么几条。第一条呢，就是武汉实验室工作人员告诉他们他们实验室最初都没有发现过新冠病毒。第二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和世界很多实验室都有联系，而在疫情爆发之前没有人见过这种病毒。再有就是疫情爆发之前没有研究论文提到这种病毒，
因为世界各国普遍做法都是，如果发现了新的病毒，就会立刻公开发表，而既然没有公开发表过，就可见这个东西以前没有过。那这种说，我觉得当然他这个不，他并不是那么站得住脚的，嗯，因为有些按照这个中方他自己的一些说法，他们进行了一些研究，并没有及时的就是加以发表。另外有些家也已经发表了呢，后来有些呢他的样本又不在了，这个实证呢他就谈到过这个问题，这个都媒体上都有过披露。再有呢，如果中国方面，中国一些学者方面在进行一些对一些病毒进行一些这个人工的合成或者基因的改造，那么他们就更不可能把这方面的工作那么快的就发表在公开的这个学术刊物上。因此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安巴雷克他们做出这个结论，我想还是过于匆忙。是的，时隔一年，正像有人开玩笑说的那样，你现在时隔一年去到武汉去调查，你还不如说去考古呢，是不是？这个以中国的那种做法呢，他可能把一切都会打扫干净的。观察人士普遍认为，调查组呢在北京公布初步结果之后，就受到了国际各界的这个广泛批评，他们感到压力山大。我们看到谭德赛，刚才我们说过这个问题，谭德赛现在已经改口，称调查报告将不排除这个病毒起源的任何假设。我来请教张博士，您怎么看预定下个星期公布的调查报告？有人说可能都公布，都不能按计划推出了，很可能会延期。最终您认为会不会出现这种情况啊？那么如果这个按时公布了，最终的结论与初步的结果会有多大，会有程度多大程度不同的这个差别呢？我自然对这份报告不寄予很大的希望。基于以下几点。一个呢，翠莲2月26日财新网发布了一个独家文章，新冠病毒测序溯源，基因测序溯源警报是如何拉响。他披露去年的1月1日一位测序公司的人士就接到了湖北省卫健委一个官员的电话，告诉他武汉的这个新冠肺炎的样本送检就不要再检了，以前的样本全部销毁，并且还警告他不得对外透露样本的信息，也不能发表相关的论文和数据。四位专家组在一年之后到达武汉待了多长时间呢？去了28天，但是呢隔离14天，其实实地考察也就是2周的时间。专家组成员刚才我们说的德怀尔这个澳大利亚这个学者表示，中国拒绝提供2019年12月之前爆发的174例原始病例这个数据。那么在这种背景下，我们能期待什么呢？能期待一份客观公正的报告吗？能期待一份高质量的具有科学精神的报告吗？我觉得很难。但是我认为呢，可能会按计划推出可能性还是有的。但是呢结论会比这个初步调查的更加模糊。我想结论可能是一切都有可能。这样呢既满足了中国的要求，又留下了进一步调查的余地。好的，我们今天时事大家谈讨论呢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感谢两位嘉宾参加我们的节目，他们发表的都是个人看法，不代表美国之音。好，我是许多，我们下次节目再会。在外界压力下，中国政府上月终于准许世界卫生组织专家小组到武汉对新冠疫情进行溯源调查。据西方多家媒体近日报道，赴中国调查的小组成员微生物学家多米尼克告诉路透社、华尔街日报和纽约时报，该团队曾希望获得有关早期新冠感染病例未经分析的原始数据，他称其是标准做法，但他说小组只收到分析摘要。他还披露，对于174起初期个案以及在首起新冠肺炎个案前出现呼吸道等病症患者的原始及个人数据，中国拒绝提供。
但估计在此前当地至少有90名住院患者有出现相关病症。专家小组离开中国之前，据称与北京方面有过激烈争辩，但双方都未能达成协议。但是世卫专家在其他成员国调查时都能获得相关数据。多米尼克表示，中国只提供部分数据便认为足以获得解答，但他觉得这对疫情起源分析相当有限。武汉肺炎受害者家属张海本周一接受本台采访时说，他在关注世卫专家在中国的消息，即使专家披露最新情况也是在他们离开中国之后。在中国的时候说法和离开中国不一样啊，很明显，就是专家当时在中国说话，顾虑也是很多，压力也是很大。特别是我也看到报道，就是早期的那个很关键的病患的资料，这边并不愿意拿出来，这说明什么？你既然让世卫到武汉去查找这个病毒，为什么这些早期的资料你不愿意给人家提供？这说。世卫专家小组14名成员在1月至2月的27天在中国武汉等地进行新冠病毒溯源调查。世卫总干事谭德赛2月12日说，赴武汉考察小组最快将于本周公布初步报告，并说目前不排除任何假设，对各种推断持开放态度。湖北学者丁先生对本台说，去年中国政府向世卫组织捐助了5000万美元，还承诺未来提供20亿美元，这明显影响世卫组织调查武汉疫情的公正性。他说，所谓的调查不过是让世卫组织给他背书而已，你像之前的向世卫组织提供了这个5000万美元的这个资金援助，那么后来那个承诺未来2年之内向那个世卫组织提供这个20亿美元的这个资金援助，也看到了这个世卫组织这次来中国，网友说之前像是考古，后来像是旅游参观，配合他演戏。贵州大学退休教授杨绍振对本台表示，新冠疫情最早在武汉爆发，截至目前全球已有上亿人受到感染，中国政府作为一个负责任的政府有义务协助世卫，他有义务提供新冠疫情爆发初期那174个病例的那个个案的相关资料，这样的提供啊，有利于世界各国的专家通过合作与分工，找到这次给全世界带来如此重大灾难的疫情，它究竟是起源于哪里？美国国安顾问沙利文本周日发表声明，指世卫组织的任务从未像现在这样重要。白宫对世卫疫情调查初步结果深感关切，也对达成调查结论的过程有疑问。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报道。经过数月谈判，世卫组织的调查小组终于能在今年1月进入武汉，进行为期4周的新冠病毒溯源调查。即使在取得中国官方数据上仍充满争议，但《华尔街日报》19日报道，世卫专家目前已经锁定了2种疑似将病毒传染给人类的动物，鼬獾和兔子。世卫团队对病情起源做出多种假设，目前专家仍无法确定新冠病毒是先从华南海鲜市场的动物传给人类，还是病毒已经先在其他地方传染。参与调查的专家达萨克告诉《华尔街日报》，他们在华南海鲜市场冷冻库发现的动物尸体中有鼬獾，该尸体的新冠检测为阴性，但鼬獾仍然可能是新冠病毒的宿主。达萨克还说，该市场也有兔子的踪迹，而研究显示兔类动物也容易感染新冠病毒。世卫的调查组曾试图确定华南海鲜市场是否有活体哺乳动物售卖，但没有得到答案。中国科学家及官员一再声称新冠病毒可能透过外国冷冻食物传播至武汉，世卫专家并不认同。2月17日，法国观点周刊还刊出一篇与世卫顾问基因学专家梅兹的访谈。梅兹虽然没有参与此次世卫专家的中国之行，但他对世卫专家与中国官方共同举行记者会，呼应中国官方宣传叙事，表示震惊。他说，专家不仅无法获得所需的数据，更不能自由独立地展开调查。梅兹还重申了他对病毒可能来自实验室泄露的说法。他认为，考量到蝙蝠并没有出现在武汉，
以及中共政权隐瞒、删除实验室数据、编造事实的过往例证，实验室泄露论是有所根据的推断，并非阴谋论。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唐佳杰，华盛顿报道。近日，意大利与中国因新冠疫情而引发的猪肉贸易问题产生了纠纷，这次纠纷也波及到了意大利的社会舆论领域，并由此引发了部分对中国反感的情绪。据意大利媒体争议披露，今年1月3日，中国海关对到港的两个集装箱装载的意大利猪肉进行了检查，并认定这批猪肉有传播新冠病毒的风险。其后，中国方面停止了对意大利猪肉的进口。此事发生后，意大利农场主协会主席埃托尔·普兰迪尼表达了抗议，认为在中欧投资协定刚刚签署之际，中国进行此种行为是对意大利食品行业的严重损害，并表示这种不合理的贸易战争行为需要被阻止。1月21日，意大利电视栏目《正面与反面》播出了一期讨论意大利猪肉被中国禁止进口问题的节目。在这期节目中，该栏目工作人员采访了意大利的多位相关肉制品从业人员。有受采访者表示，意大利猪肉有传播新冠病毒的风险是中国当局的借口，目的则是既拒绝进口境外肉类，又不至于陷入贸易冲突。该从业人员也介绍称，意大利的肉类制品有非常严格的包装与消毒流程。另一位受访从业人员表示，他们的产品都很干净卫生，而中国的做法将会给意大利的畜牧业乃至整个农业系统带来损失。在节目中，意大利农场主协会主席埃托尔作为场外连线嘉宾，从专业角度进行了分析。他认为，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明确表示，新冠病毒无法在货物运输中传播，而中国的做法违反了此前达成的协定，且会给意大利带去1500万欧元的经济损失。此外，意大利在野大党北方联盟成员、欧洲议会议员谢尔维亚·萨尔多内与曾在去年担任中国援意医疗队翻译的意大利华裔演员石央石则作为现场嘉宾，对这一事件进行了讨论。谢尔维亚认为，中国禁止进口意大利猪肉的做法没有科学依据，唯一的目的显然是要惩罚意大利产品及保护中国产品，并表示新冠病毒的起源地在中国。石央石则针对谢尔维亚称，也有很多中国人说病毒来自意大利。其后双方爆发了激烈的争吵。此节目的内容引发了部分意大利政界人士的不满及媒体的关注。1月24日，意大利前副总理、北方联盟党魁马泰奥·塞尔维尼在推特转发了这期节目的视频，并称中国人就差把病毒的责任甩给意大利人了。也有意大利媒体对石央石的言论进行了报道。现居意大利米兰的华人埃奇奥在近日接受了记者的采访，表示上述事件的发生让意大利人，尤其是右翼，对中国和华人加深了一分仇恨。意大利在经历此事后被整体往反中推了一把。他也告诉记者，最近这些年，意大利的华人呢是变得越来越粉红化了。当然以前也是红的，只不过呢，在以前的时候吧，中国经济没有起来的时候，更多的表现是自卑，那现在呢，更多的表现则是自大了。尽管中国曾在去年3月向意大利派遣医疗队防治新冠疫情，但此后双方仍时有因新冠疫情而产生的矛盾。例如去年4月，意大利警方曾收缴不少中国生产的药品莲花清瘟胶囊，将其认定为非法药物。此次由中国禁止意大利猪肉进口引发的一系列事件，则是双方一次规模更大的纠纷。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孙成，旧金山报道。在武汉开完记者会后，刚回到世界卫生组织总部瑞士的专家组负责人班巴瑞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访问时指出，有迹象表明，早在2019年12月底疫情与武汉大爆发前，就已经有多起个案在武汉出现，情况比之前想象还要多。然而一直到受访的那一刻，中国人没有让专家组过目急需审视的数十万份血清样本。白人巴瑞说，2019年的12月就已经有超过12种的病毒株在武汉出现，而专家组在武汉时有机会和中国官方所说的第一位染疫病人交谈，他是一名40多岁的上班族，没有旅游史，2019年12月8号确诊。然而班巴瑞的这些说法，不论接下来是否会在摘要调查报告或是之后的完整报告中发布，谭德赛在15号的记者会上已经说，世卫不为调查报告背书。我听到很多人说这是世卫的研究及调查，但这不是，
这不是世卫的调查，这是专家们独立进行的研究，世卫只是居中协调。今年一月，谭德赛还为部分专家当时未能获得中国签证表达了非常失望的立场，还说自己正持续与中国官员联系。但就在美国发生质疑调查的透明度后，又改口调查不是世卫主导。这种显然不想得罪任何一个大国的说法，再次凸显了在这次疫情中，从早期的预警机制缺失到事后的调查，世界卫生组织身为全球最重要的多边卫生机构，没有起到应有的领导作用。华盛顿智库战略暨国际研究中心资深副总裁莫里森是全球卫生政策研究专家，他就告诉记者 We need to know what host 病毒的原始宿主、中间宿主以及怎么传播到人的，这些都还是科学谜团待解。我们如果不找到最终答案，就会一直身处黑暗中，一定要厘清真相，我们才能为未来的病毒大流行做好准备与预测。不知真相怎么学到教训？莫里森就举例，当年非典疫情时，世界一开始也不知道病毒的起源，花了一段时间才搞清楚。然而，虽然那个时候就注意到中国贩售活禽的传统市场卫生条件不佳，但十多年过去，中国的市场管理改善了吗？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13号发布书面声明，对世界卫生组织调查的初步结果深表关切，也质疑世卫达成结论的过程。他还呼吁中国要交出疫情爆发初期的原始资料。而中国的驻美大使馆14号则以发言人名义在官网公布问答，指出中国欢迎美国重返世卫，但世卫组织是国际卫生领域的多边权威机构，不是想来就来、说走就走的游乐场。中国驻美大使馆发言人还要美国以最高标准自律。面对外界的质疑，中国一向不直面问题回答，反而提出对别国的质疑，在这一次的疫情起源与病毒起源调查中更甚遗忘。华盛顿智库大西洋理事会的数位鉴别研究实验室日前就公布最新调查，发现疫情假信息的超级传播者是中国而非俄罗斯。专研假信息的华盛顿保卫民主联盟政策研究负责人布兰特说，这其实凸显了中国与俄罗斯这样独裁封闭体制的脆弱性。Russia and China have proven adept at exploiting. 长远来看，中国和俄罗斯的独裁封闭体制还是脆弱的，但是独裁体制无法逃避的结构性脆弱的环节，而民主社会的网络能力有更加强大的同盟，更加开放的信息空间，这些都是强项，可以经得起他们这样的试炼，像是更好的免疫力一样。但他也提醒，在信息爆炸时代里，社交媒体平台要如何扮演禁止守门人的角色？民主社会确实需要缜密与细致的讨论，在确保能守护言论自由的那条线下制定规则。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郑重生华盛顿报道。中国惊爆假新冠疫苗丑闻，是否会阻碍中国疫苗打入国际市场？政府要如何应对公信力危机？另外，富裕国家和地区新冠疫苗短缺，贫穷国家根本得不到疫苗，该不该放行中国疫苗？大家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叶凡。中国惊爆假新冠疫苗丑闻，中国官媒报道，检察机关破获了20多起涉及新冠假疫苗的相关犯罪案例，案情包括用生理盐水和矿泉水制成假疫苗在国内销售，甚至部分假疫苗已经走私到境外。那中国疫苗的这个乱象为什么屡禁不止？是否会打击国际市场对中国疫苗的信心？政府又要如何应对公信力的危机？今天我们邀请香港大学李嘉诚医学院病毒学家金东彦教授和纽约城市大学亨特学院兼任教授和时评人滕彪博士来分析和探讨。非常感谢金教授和滕博士参加今天的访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好。主持人好，观众听众朋友们好。谢谢二位。那中国官方媒体报道，到2月10号是中国检察机关破获了21起假新冠疫苗的犯罪案例，逮捕了70名嫌疑人。那
这次这个丑闻呢、啊，金教授，我先问您，您觉得这次丑闻会给国际社会对中国疫苗的信心带来多大的打击？那任何时候肯定都是会出现这样的事情，在世界其他的国家都会造成一个重大的那个打击啊，何况就是说中国的疫苗虽然是我对它的质量还基本上是放心的啊，我过去经常讲是中国的疫苗是价廉物美的，但是呢它是没有信誉，它的信誉呢除了中国这个领土以外大家来到香港大家就已经对它充满了疑虑它本来这个信誉就比较差，那现在这样子的话当然就是说它这种假疫苗假药品假奶粉这种事情呢是司空见惯的，但是呢也是屡禁不止的这是一种可以说是一种可以说是一些是可能是在这个制度上是有一些问题的但是呢就是说这一点也不妨碍它呢中国就是真正那个国家国产的疫苗呢它的质量我认为它还是安全的还是有效的。嗯，那在这些案例当中这些嫌犯他还设计制作了新冠肺炎灭活这个疫苗的这些标签和包装盒，然后呢对外呢伪称是从内部渠道得到的正品新冠疫苗，那初步查明共涉及制造和销售的假疫苗大约有 5.8 万只，那共获得这个非法盈利呢是1800万元人民币。那滕彪博士，您觉得这起丑闻给中国这个形象带来多大的危机？嗯，因为疫苗涉及到人的生命健康这些基本的人权，所以任何疫苗的造假或者质量不合格都会影响整个国家疫苗的信誉，这一次同样也会引起人们更大的焦虑中国过去的疫苗的信誉也都非常不好，但是更严重的问题在于不仅仅是某些个人某些企业他们利欲熏心然后违法犯罪制造假疫苗，在中国更严重的问题是政府监管部门的明显的失职，而且还有很多官员在这个过程当中受贿给这个假疫苗给这个不合格的疫苗放行，这才是更重要的体制性的问题。因为任何国家都会有一些个人因为各种原因犯罪但是在中国是政府官员政府部门牵涉到这里边。那金教授，您刚才也提到这个中国的假疫苗啊是司空见惯屡禁不止，那很多民众就质疑中国政府为什么管不好一个疫苗的问题，那您认为它的这个根源在哪里？首先就是说它是有这个土壤，就是说有这个这些人他那个违背这个道德就是追求这个他的那个利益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他这个体制上也有非常腐败的一面我们曾记得呢就是在2000年以后是中国就全世界都没有试过这样的是把这个药监局的局长郑小雨处决了，然后呢他的药品那个审查处的那个处长一个叫曹文庄的一个司局级的干部吧，那个也是坐在牢里了然后但是呢这些个官员一波接着一波就是说前赴后继然后呢这个最新的这一个就叫做尹鸿章他是这个管这个疫苗审批的，然后给他行贿的就包括这个科兴的总裁尹卫东那所以你这样的话这个你现在在世界上其他国家这个如果是像尹卫东这样的情况早就坐在牢里了，那他现在呢什么事情都没有还出来推销他的疫苗
那所以我认为呢，就是说这个是非常非常不好的啊，你在别人，你在香港的市民看来肯定是非常不接受。但是呢，这个话要从两头说，另一头说呢，就是说我认为即使是科兴的产品，还有呢就是说国药的产品是没有问题的，他们是安全的，是有效的。我们还是要让中国的老百姓啊，让别的有机会接受这个疫苗的人打。如果因为这个不打疫苗，那只会是有坏处没有好处。过去这么多发生的这个疫苗的这个丑闻，最后呢由于这个媒体渲染以后呢，中国就是内地的老百姓他那个不给这个小孩打疫苗的比例相当高，这一点呢是非常非常糟糕的啊。我们记得在欧洲在英国发生过啊，有那个大概5%的下降，到了若干年以后啊，他的病就会来了。当时主要是麻疹疫苗，麻疹疫苗就要来了，麻疹就来了，麻疹就要杀死这个小孩子了。这是英国和欧洲曾经的教训。中国现在这种啊情况，就是不打疫苗的这种情况，不单是这个5%这么多，还有更多，这点是非常非常啊令人担忧的。嗯，根据《纽约时报》的一项统计，从2018年到2020年。共有59起涉及疫苗企业的这个腐败诉讼案，那其中有54起呢是涉及贿赂地方官员。可是这些案件最后处理的方式也让人有点大跌眼镜，就是说受贿的官员呢是受到了处罚，可是就像金教授说的，这个科兴的 CEO 却一点事情都没有。那中国这个政府似乎对这个疫苗企业特别的保护和纵容，您觉得这是为什么？对，这里边还要说明一下，实际上对受贿官员，就这些负责食品药品监督的官员，对他们的处理也是很轻的，很不够的啊。虽然像郑小鱼被判死刑，但这只是一个个例啊，就是用作一种政治表演啊。但绝大多数情况下，受贿的腐败的官员并没有得到处理，或者是处理很轻啊，这也是导致这个前腐后继，这个腐败的腐啊，一个重要的原因。那这些企业呢，当然也是受到政府的保护。那我个人觉得，中国政府它保护疫苗企业，国内的疫苗企业也并不是出于什么安全或者政治上的考虑。我个人觉得还是因为普遍的腐败啊，因为这些官员拿了钱就要想办法去保护他们。您认为中国为什么连这个对疫苗行业的批评都不能容忍？这主要还是出于政治的考虑，中国政府他把维稳当作第一位啊，所以任何挑战政府挑战官员的维权行动啊，都会被认为是维稳的威胁。那像何方伟啊，也是有几次被抓，因为他公开的去讲这个疫苗的真相，讲他自己孩子的事情，然后在推特上然后有时候会接受媒体采访等等这种。虽然何方美他是一个完全无辜的受害者，而且还是一个勇敢的维权者，按理说这是对推动社会进步，对推动整个这个疫苗行业或者整个这个公共卫生的就是法制化是有好处的但是政府他完全是从相反的角度来考虑问题，把这些人当作就是扰乱社会秩序，威胁国家稳定或者是毁坏政府形象像之前于通安汤金玲等等我也参与过他们疫苗维权他们也是因为自己的这种维权有的像汤金玲是个人权律师他并不是疫苗受害者，但是像于通安呢等等，他们在这个维权当中受到政府的种种刁难，种种骚扰，有的被判刑。嗯，那刚才这个金教授还提到一点，就是说对这个科兴啊或者是国药的这些疫苗还是要区别对待，就是从他们的质量还是
要从质量这个客观的这一方面来考虑。那您认为这个怎么来看待这个 CEO 有污点的这样的一个企业，他所制造的疫苗大家能不能信任他所提供的这个安全数据？对，这里边就是有有两点。一点呢就是从理论上在这些企业行贿的情况下，跟官员腐败的情况下，他的疫苗仍然有可能是合格的。但是呢第二点就是因为存在普遍的腐败，以及实践当中现实当中出现过大量的疫苗丑闻，很多人一会儿可能有时间我会讲到何方美，像唐景玲他们做的这个疫苗维权，很多人他们给孩子打了，像何方美就是2018年给孩子打了百白珀几种三种疫苗之后，孩子就瘫痪了。他也在推特上，然后经常发孩子的视频，让人非常的就是可怜。然后呢，政府就把这些疫苗受害者家长给抓起来，不让他们说话。那这种情况会让民众恐慌。虽然从科学上我也同意这个金教授的说法，如果大家都不打疫苗的话，那这个就是这个会对公共卫生。健康是一个很大的威胁，这个对谁都不好。但是要谴责的并不是民众不打疫苗，而是整个这个体制，整个的这些官员造成的民众对他无法信任。嗯，那金教授您怎么看？中国政府似乎非常的保护和纵容疫苗行业，这也是使得民众不接受疫苗的一个原因之一。其实呢，就是说他从中国政府方面来说呢，他有很多事情是可以要用一种谦卑的态度。其实是因过去我们这么多年的改革开放是干嘛呢？我们整个的药审制度是从美国学来的，抄来的啊。我们如果说他要做得好一些，就是应该呢有一种谦卑的态度，要学习各国各地啊，处理这些疫苗问题处理的好的经验啊。例如说我们现在香港要打疫苗了，香港首先设立一个多少亿啊，政府放多少亿设立一个疫苗保护基金，就是谁要是打了疫苗是自残了，或像刚才那个滕彪律师讲的面瘫了，或者出现什么事了啊，其实这种事情不是因为打疫苗啊，但是呢你只要出现这个事儿，我们这个基金呢就给你赔。那就是一个好的制度嘛，就是说他就能把这一些有，其实很多从科学上来讲这些是耦合事件，就是说你不应，就是说打了这个疫苗会出死人的情况呢应该是万中无一的。但是呢是会发生这样的事的。但是即使是耦合事件，如果你把它的善后处理好了，那民众不就有信心了吗？那其实这些的好的经验，中国政府是应该去用谦卑的态度来学习和那个引进的。那根据分析公司 Airfinity 它提供的数据显示呢，科兴已经签订了协议，今年要向12个国家出口3.5亿支的疫苗。那国药疫苗呢，也准备向11个国家出口大约2亿支的疫苗。那现在中国自己国内这个疫苗短缺，却向国外这样大量的出口。那金教授，您觉得这个国内疫苗短缺是不是给假疫苗提供了一个可乘之机？那中国应该怎么样来应对这个状况呢？我认为中国政府是需要对这个问题要正视这个问题啊，不能够那个就是说就是有侥幸的心理，他以为现在这样的个控制的措施啊就可以解决。嗯，好。那非常感谢香港大学医学院病毒学教授金东彦先生和纽约城市大学亨特学院兼任教授及时评人滕彪博士，我们做的分析和点评，来宾发表的都是个人意见，并不一定代表美国之音。近期中国官方公布一起骇人听闻的新冠疫苗造假案，新华社本周一晚间报道，新冠疫苗上市接种初期，
个别不法分子利益熏心，通过制假售假、高价倒卖和违反国家规定非法经营，擅自进行群体性接种等手段谋取暴利，严重扰乱防疫秩序，危害公共卫生安全。截至2021年2月10日，全国检察机关共在21起案件中依法批准逮捕70名犯罪嫌疑人。中国最高检察当局日前发布的4起涉新冠疫苗犯罪典型案例中，披露了一些触目惊心的细节，包括用生理盐水制假、收钱揽客、参与紧急接种等。比如去年8月，孔某、乔某通过互联网了解了真品疫苗的针剂样式和包装样式，随后用生理盐水制造假新冠疫苗。11月，孔某等人被捕，警方查明上述2名犯罪嫌疑人制造并销售新冠疫苗约5.8万只，获利约1800万元，现场扣押了3000多只假疫苗。对于中国食品及药品造假事件层出不穷，曾代理过多起疫苗维权案件的唐律师本周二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时说，中国问题疫苗已经出现多次，但每一次发生后都草率处理，官方从来是不解决人民提出的问题，而是解决提出问题的人民。过去1而再再而3的爆发类似于药品安全、疫苗安全、食品安全的问题，官方首先不是想办法解决存在的问题，防止再次出现类似的问题，而是首先冷眼盖住就掩盖住。新华社报道，此次发布的另外几起典型案例显示，假疫苗流入社会后，有不法分子高价对外销售，并委托乡村医生林某在住处汽车内为购买者接种，还有不法分子高价安排不符合条件的人员到医院参与紧急接种计划，甚至通过微信对外发布广告招揽客源，伪造企业员工证明、出国务工证明和机票行程单等全套接种证明文件，并收取高额费用，甚至有不法分子将假疫苗走私至境外。对于官方指不法分子将假疫苗走私至境外，河北商人郭先生对本台说，此言可能是官方的一种暗示。假疫苗出口可能性微乎其微，美国进口疫苗他给我要检测呀，要你的手续，你包括从你中国给我疫苗，你是国家哪个部门给呀，还是这些厂没去上，应该是很严格的，至少他查这疫苗的来源，因为商品的进出口都有这么多手续，你何况疫苗了，他是为自己的疫苗在境外出问题之后埋下一个可以解释的理由。反歧视公益机构北京艺人评中心联合创办人陆军对本台表示，在中国比走私疫苗更为严重的是正规厂家出品了问题疫苗。比如说2007年发生在山西的疫苗伤害事件，以及2016年发生在山东的疫苗伤害事件，要么就是正规的疫苗厂商生产出了质量低劣的疫苗，要么呢就是政府的卫生防疫部门他们在采购啊、运输啊、分发疫苗过程当中呢种种不规范的甚至违法违规的操作。陆军说，未被公开的疫苗事件还有很多，他们给中国儿童及成年人造成难以挽回的后果。网民蔡先生对本台说，在利益驱使下，无论是假奶粉、假食品还是疫苗犯罪不会停止。实际上这个问题呢是遍及了几乎所有的行业，只要是有利可图的地方应该都有假冒伪劣产品的在制造在贩卖，因为现在这个疫苗啊是一个紧俏的抗疫物资，很多国家呢现在呢都是苦于没有疫苗啊，所以在这种时候呢中国出现假疫苗啊一点呢都不奇怪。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报道。中国国药集团制造的55万剂武汉肺炎病毒疫苗16号运抵匈牙利，匈牙利成为欧盟27国当中第一个接受中国疫苗的国家。1月29号，匈牙利药品管理局正式批准使用中国国药集团研发的疫苗，成为第一个批准中国疫苗的欧盟国家。
之前匈牙利也是第一个购买200万剂俄罗斯卫星5号疫苗的欧盟国家，布达佩斯医院上周已开始施打。不过匈牙利医学协会拒绝推荐使用俄罗斯或中国的疫苗，民调也显示布达佩斯居民只有 27% 有意接种中国疫苗，43% 愿意打俄国疫苗，84% 喜欢西方国家研制的疫苗。匈牙利总理欧尔班批评欧盟的集体采购办法，认为如果布鲁塞尔没办法给疫苗，就得从别处取得。欧尔班说，我们不能接受因为布鲁塞尔采购太慢就让匈牙利人死掉。欧尔班说，有了俄罗斯和中国的疫苗，匈牙利可以在五月底之前比人口相当的欧盟国家多接种350万人。欧盟十月底就已针对匈牙利的执行歧视明确指出，欧盟没有与俄罗斯或中国企业进行谈判，这就是欧盟疫苗战略，所有成员国都已经签署参与这个流程。欧盟执委会发言人马梅尔重申，在欧盟范围内已经或者可能将提供的任何疫苗都必须符合欧盟针对此类产品的质量标准，也必须要遵守批准程序。欧洲议会议员毕蒂科菲尔则批评阿尔班单打独斗，并没有做出任何努力与其他欧盟成员国合作。欧洲联盟执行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17号则宣布，已经与美国辉瑞大药厂与德国生技公司达成协议，将额外供应2亿剂疫苗，在2021年交付。冯德莱恩还同时宣布，启动一套研究武汉肺炎病毒疾病变异株的孵化器计划，为生产第二代疫苗做准备，以因应未来的变异病毒。这个计划将汇集制药业、实验室、卫生当局和研究人员，并配备专用资金。欧盟药品管理局16号也表示，美国交生药厂已经向当局申请武汉肺炎疫苗的紧急批准，渴望在3月中旬前做出决定。欧盟药品管理局早已批准三大药厂疫苗，却因为配送延误而面临会员国的施压，要求加速进度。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蔡琳巴黎报道。